好，再往下，我们看下一个形容词叫沉默的、不做声的，哎，就是不发出声音的这个词啊。我们看一下 ，somitun，somitun。好，再往下看下一个动词叫和谁谁谈话啊，告诉。那么其实这个和谁谁谈话这个词我们也学过一些，比如说 tahaddatha 啊 ma'a fulanin an 和某人谈论关于什么什么的内容。或者是 tajadaba atraf al hadithi 啊，或者是 tabadala atraf al hadithi 以及 takallama ma'a fulanin， 对吧？这几种。那么它另一个，比如说这个意思，告诉这个词的意思呢，我们还学过叫 akhbara yukhbiru ikhbaran， 哎，这个动词，或者 qala 这个词也可以啊。大家就是在看中文的时候要联想一下，是否我们学过其他的表达这个意思的词啊。那好，我们看一下在这里边这个动词，它就是 haddatha fulanan， 表示就是某人和某人进行谈话，对吧？那么其实这个动词它跟这个 haddatha 也是同源的这个动词啊，在这里边。那只不过呢，它这种词形下呢，它是一个及物的动词啊，直接可以接人的，和谁进行交谈。好，我们看下一个词叫科学家，有知识的人。那么这个呢，通常表示说在某个科学或者是这个领域当中非常博学，有一定权威和影响力的人物啊。然后一方面也可以表示什么，有学识的人，学者啊，也就是说大家可以加一个意思叫做学者，这个词的时候也表示的也用的是他。好，我们看一下这个词，首先它的这个单数形式啊，阳性的单数形式 alimun alimun， 然后复数 ajma ulama'u ulama'u。 那么在这一块呢，提醒大家可以在这个旁边先写上一个 alimun， 哎，你看主要这个字母构成还有形式都很像，差距在这个倒数第二字母上面的符号是开口还是起齿的这个样子啊。那么如果说是这个起齿符号，那么它表示的就是人；如果说是开口符号呢，哎，那它表示这个名词，表示全世界、全球啊。这里大家注意，那么在记忆的时候啊，要把它记准，不以免要记混掉了。好，下一个词叫诗、诗歌啊，那么这就是表示这个写下来的诗了，就没什么。让我们看一下这个词，首先是它的单数形式 sha'arun sha'arun， 复数 ajma ash'arun， 哎，表示诗、诗歌。那么接着有诗，就自然有写诗的人，就是诗人。我们看一下诗人他是怎么来表达的。好，我们看一下它的阳性单数形式 sha'arun， 复数 ajma shu'ara'u。那么其实大家会发现诗、诗歌这个诗人呢，其实他就是感觉、感到那个动词 sha'ara 这个动词的现主动名词的形式。那么其实多少也知道诗人也是非常感性的，对吧？啊，所以就说有很有感觉的人就是诗人。好，那么下边谈到了诗和诗人，自然就说为某人吟诗。那么这个意思表达说是某人或者是什么什么啊，为了一个人去啊，就是诵读诗歌啊，诗词。我们看一下这个动词，就是 anshada 啊，这个动词是 anshada yunshidu inshada。 那么它的用法是 anshada fulanan ashara， 那么首先就表示为了某人啊，表示第一个宾语是人，接着第二宾语是诗 ashara， 哎，表达是一个即可以接两个宾语的一个动词。好，我们再往下，下边这个形容词叫憋气和烦闷。那么其实再往前，我们上几课学过的叫做什么烦闷的，这个焦虑的、烦虑的那个词叫 mutadoyegun， 那这里边变成了名词形式。哎，我们看一下这个词就是 doyegun， 哎，这个就是它的名词形式，憋气、烦闷啊，心里面觉得很闷，然后觉得整个人是不安的啊，很忐忑。好，下一个词叫厌烦啊，厌烦或厌倦，觉得比较乏味的，没什么趣味性的啊。这个词我们看一下名词啊，这是个名词，它就是 melalun， 哎 ，melalun 意思是很烦的，就是没有什么趣味性，没有什么意思吸引人的点啊。这里边的意思是这样的。
好，我们再往下，这个动词叫投奔、避难和诉诸。那投奔的话，自然说是投奔了某个人啊。那避难，比如说这个战争打起来了，很多叙利亚的难民就会被迫呢，跑到了其他的国家或者其他的地区进行避难。那么诉诸呢，就有种说向某人倾诉啊，讲明啊，讲述一些自己的一些经历啊，或自己知道的一些事情啊，在这里边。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动词啊 ,Lajaa,Yelja'u,Luju'an,Ila。那么表示说某人投奔了某人啊 ,Ila 表示避难在某个地方，诉诸或者是说的内容是什么都在 Ila 的后边接啊。好，下一个词叫呼唤某人，叫某人，就是基本是叫一个人的名字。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动词它的表达方式是怎样的呢？nada yunadi munadatan wa nidaan arajula aw bihi。 那么表明说这个动词呢，它有两个这词根的形式，一个是 munadatan 或者是 nidaan 啊，这两种。那么除此之外，表示某人呼唤某个人，被呼唤的人呢直接作为宾语，就是 nada arajula，或者说呢，这个被呼唤的人前面加上一个 be 动词，变成 nada bihi 啊，这样的表达方式。好，下一个词叫毕业。那么通常比如说这个一到毕业季啊，这个本科啊、研究后硕或者博士啊，就会慢慢的从学校里面啊，就是完成学业之后，然后走出校园。那么这里边啊，这里边这个动词就是 takharaja 啊。那么其实我们会发现它跟这个 kharaja 出去这个动词是同源的， kharaja 专门指的是从高校里边出去啊。然后接的介词是 min 啊， minal jamiati 是指从大学当中啊出去，就是毕业。or 或者是表示什么呢？ fil ikhtisasi， 或者说表达说在这个 ad ikhtisasi 意思是专业啊，就是所学的内容，从所学的这个专业啊毕业出去啊，完成之后走出去，也表达这样的意思啊。这里边好，下一个啊，下一页当中第一个词叫相等的、等值的。那么它更加偏向的是数量方面啊，数量上是基本平衡的这个意思。好，我们看一下这个词，首先它的阳性的单数的形式 mutasawin。哎，这里面大家应该注意到这个最后边这个字母上的符号是比较特殊的啊，是 win 这里。然后它的阴性形式 muannath mutasawiyatun， 哎，看到这个是等值的。然后下边一个句型很重要啊，大家记住，叫刚一什么什么就怎么怎么样，一怎么怎么样就怎么怎么样啊， you know sooner than 啊，就像是英文当中也有类似的表达方式。那么它呢前边这个句子刚什么什么，就是 man in， 表达说刚刚发生什么什么事情。 hatta 这个词呢本身有直到，然后以及以便这样的意思。那么直到什么什么时候啊，这个中间前后的这个都是接了两个句子啊。那么具体它的用法我们在这个具体句子当中再进行分析。好，下一个形容词叫屈指可数的，意思是数量有限啊，比较少的。我们看一下这个词叫做马杜顿。那么其实根据这个词本身的这个表面意思来说呢，就也就表示说它是一个，哎，它是一个被动的名词，意思说可以被数出来的，被数出来的，所以是屈指可数的。这里边好，下一个叫杰出、出众。那么其实我们之前学过这个叫人才，对吧？杰出的人才就有什么了 ？al-kufu al-muntazu。然后呢，或者说很出众的这个人才，杰出的人才的名词叫 nabihatun， 复数是 nawabihu 啊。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作为动词的时候有什么样的形式可以表达这个意思呢？ baruza yabruzu barazatan arajulu。 那么这个动词 baruza 本身它有突出显出的意思，那么在人群当中因为某些优质而这个显露出来的，也就是说是杰出出众的人才。那么除此之外，这个动词呢它是 baruza arajulu， 表示某人出众，是一个不及物的动词在这里边。好，下一个动词叫落后。
那么它一方面比如说指一个国家当中的这个某个地区啊，地区之间经济发展不平衡是落后的，那么还有是这个叫表示思想上面啊过于传统保守也是落后的，不能接受新的这个啊知识或新的科技，那么这样的意思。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动词啊，首先它的原始初始形式就是 تخلفa， 现在事实 يتخلفu تخلفan。那么其实我希望大家在慢慢随着之后接触的增多呢，一看到一个动词它的一个初始的形式，那么就可以很顺的读一下，读出来它的这个现在式以及词根的形式。那么这个动词它就表示落后，那么这里面没有补全，那么通常情况下呢它是和 an 这个介词进行搭配，表示落后于什么什么了。好，下一个词表示获得、收获和获取。那么这个啊，又我们这一节课学到了三个表示获得类似的意思啊。我们再看一下这个词它啊，它的这个表达是怎样的呢 ？حصل شيئا أو ولا علما。那么这个动词 حصل 其实它跟我们之前学的 حصل 这个动词啊接的是 على， 表这个形式就基本的组成字母是一样的。那么只不过区别呢在于这个动词当中第二个字母上面是加了这个叠音符号的。而且呢它是一个及物的动词，可以看到是 حصل شيئا 表示获得收获了什么什么东西。那么它更有另一层的意思，表示 حصل العلم 叫做获取知识啊，有这样的一层含义在里边。好，下一个词叫组成啊，构成形成这个动词。好，我们一起看一下这个表达方式 كون شيئا من。 那么它就表示某个东西啊，是由什么什么构成的，构成了什么东西，那么这个东西呢是由什么什么东西构成的，那么最终最小的那个组成单位呢就在这个介词 min 的后边啊，表示什么什么构成什么 كون شيئا من。 好，我们看下一页啊，这个动词叫做到过哎，达到。那么其实本身我们知道这个达到这个动词我们之前学的有 وصل 对吧，那么这个词其实也是我们之前阅读当中接触过的啊，达到了怎样的一个数目。我们看一下这个动词它就是 بلغ يبلغ بلغا 啊，这个动词表示达到啊，抵达。那么它更加倾向的是比如说面积高达什么什么啊，有这样子的一个更加抽象的概念。当然一方面这是这个抽象的角度，在实际的角度当中它也可以跟 وصل 一样表达抵达某地啊，到达了某处啊，这样的意思。那么这个动词呢它也是一个及物的动词。好，看下一个动词叫使吃饱满足啊，使某人感到满足。那么其实使某人感到满足这个动词呢我们还学过叫أعجب فلان对吧，哎，使什么东西使某人感到满意。那么吃饱这个意思是比是它比较这个侧重的一个点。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动词它就是أشبع فلان，那就指的说是什么东西使得某人吃饱了对吧，那就是饭菜哎，使得某人吃饱了这样的意思。好，下一个动词叫挪开、消除或使远离。那么它相对我们比较直接接触就是使得远离的这个意思，叫靠得远一点。那么更加强烈一些就是挪开了，把什么东西挪到一边去，不要阻碍到。那么更加强大一些就彻底把它消灭掉了、消除了啊，这个三个层次的这个含义啊在这里边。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动词 أبعد فلانا عني شيئا。那么它表示就是什么东西远离了某个人，或者说什么谁和啊远离了某人，然后这两个人之间啊使得谁使得某人远离了某物啊。那么这里边可以说某人使得对某个人远离了什么什么东西。那么这个被远离的物呢是接在这个介词 on 的后边啊，这里是 أبعد فلانا عني شيئا。下一个这个名词叫人道主义啊，这个说的也挺多的。我们看一下它其实呢就是由这个人类这个名词它的单数形式 insane 然后经过一定的变形，然后就是啊叫做首先派生为形容词的形式，接着呢这个形容词呢又变成了阴性的形式哎，得到的这个词它就是 al insaniyatu 啊，这就是人道主义。好，下一个叫动词叫尊敬和赞颂。那么其实刚刚我们已经学到了这个叫什么，有一个赞赏叫 قدر
al-amra 表示赞赏的某件事，然后赞扬是颂扬是 madahu 对吧。那么这里面我们又将学到另一个，那么这个词它更偏向于比如说这个我们普通人民然后去赞颂一些伟人啊，就是特别伟大的人物，就是真的对社会做出了颇为重大贡献的人啊，这里边有就是赞美对象上面会更加偏重于这样子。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动词，它就是 azamahu 哎，叫做使变的伟大啊，使变的高贵，那么就是尊敬某人。然后这个也是一个及物的动词，大家可以看到叫某人尊敬或赞颂某个人。然后接着现在是啊 yunadimu， 然后词根是 tandiman 啊，这是它的一个规则的变化。好，下一个动词叫磨练和磨砺和磨刀。那么首先直接的意思就是指的说它是用来这个表示磨刀这个动作的这个动词的。那么另外一方面叫抽象的角度叫通过一些困难或者是困境啊不幸去磨砺和磨练他人的意志和信念啊，这样子，那么就是这个是更加抽象意义上的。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动词 shahadan yashhadu shahadan。 那比如说第一个接就是磨刀 askina， 那么这个就是名词刀啊，刀的意思 askina， 尤其指的是不太大的，是小刀啊，小型的刀。然后 wa nahwahu 意思是跟这个刀相类似的一类的东西啊，比较锋利的东西，就是可以指磨什么什么。好，最后边我们看这里叫这个动词叫使敏感使敏锐起来，这个词呢叫做使动类的用法，而且表达的意思是啊，使得某人更对什么事情更加敏感，更加的注意，然后专注力比其他人更加强。我们看一下这个动词，它就是arhafahu， 那么它就是使谁什么东西，使得对象是这个 who 啊，使得某人变得敏锐了，变得敏感了，在这里边。然后现在是就是 yurhifu， 然后词根就是 yurhafan， 哎，这个意思啊 yurhafan。 好，下边这个动词叫使某人习惯某件事情啊，习惯于做什么什么样的事儿。那我们看一下这个习惯这个名词，我们之前学过叫做阿代屯对吧，复数是阿代屯。那么这里边变成动词的时候会怎样呢？哎，其实我们也接触过，它叫做阿沃代弗兰南开代。那我们之前接触的是塔沃代啊，它是一个不及物的这个动词形式，那么变成这个及物的动词形式就是这里边的阿沃代，它的意思就是啊，什么使得某人习惯什么什么内容啊，这个直接接这个使得的对象是某人，然后开代表示说所要这个习惯的内容和事件是什么。好，下边这个词叫和什么什么缔结友谊啊，就是结成一种友谊的意思啊。我们看一下这个动词，它是 aqada yaqidu aqdan asadaqati maflani。那么本身阿嘎呆它就有打结啊，就是结成扣子的意思。那么阿嘎呆结成了什么呢？扫带嘎呆，结出一个友谊的扣子或友谊的结啊。马阿弗兰尼和某个人，那么意思就是缔结友谊的意思啊。这里边，那么这个动词呢，它也是一个及物动词啊，可以直接接宾语。好，最后边啊，这个名词叫天赋、天才和天资，指的是某人所具有的这种天赋异禀哈。比如说之前我们学过叫本性、个性，这个词叫 tibun， 然后是 aptun， 对吧？那个更加偏向的是个人的这种啊，叫经过一定自然环境打磨之后形成的一个综合的个人特质。那么这里边我们要学这个词呢，它更加偏向叫人与生俱来的一些特点啊。这里好，让我们看一下啊，这个名词首先呢是它的单数形式 mauhibun。哎，可以判断它是一个阳性的名词。接着复数 ajma mawahibu， 哎，这个就是它规则的这个复数的变化形式。好，那么到此呢，我们对于这个第十课全部的生词部分就基本上讲解完了。那我们大家会发现，就是这部分的生词啊，跟这个叫友谊相关的词也的确有一些啊直接相关联的，有一些。那么具体是怎样来运用的，可能只是单纯的通过一些没有关联的词啊，我们是很难来把握具体的内容的。
那没有关系，还是让我们从头呢，就是把这些生词梳理一下，然后为我们之后的这个课文啊，以及对话的具体内容的学习做个铺垫。好，那么下面呢，就啊，大家跟我一起来读。Naqasha yunaqishu munaqashatan wa niqashan fulanan fi hadiya yahda hudwatan wa hidwatan bi shay'in qaddara al-amra مدحه يدمح مدحا تاقى يتوق طوقا إليه مفتاح أجمع مفاتيح بستان أجمع بساتين قطف يقطف قطفا الثمرة أو زهرة ثمر أجمع ثمار الواحدة ثمرة ثابر على متواصل اطلع يطلع اطلاعا على شيء لدى يحتضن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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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فلانا منحل الجمعة مناهر ندب يندب ندوبا الشيء صرف يصرف صرفا فلانا عن الأمر وفق بين الخلافات غني ب أحداث الساعة صفحة الجمعة صفحات أنجز العمل مصروف الجمعة مصروفات ومصاريف تجمع القوم سعى يسعى سعيا إلى أو وراء نافع نال ينال نيلا الشيء جائزة أجمع جوائز جائزة نوبل للأدب جائزة نوبل في الأدب فصيح بين القصرين من ثلاثية أسري يأس ييأس يأسا منه أمله يأمل أملا محظوظ مبلغ الجمع مبالغ لحظة الجمع لحظات صامت حدث فلانا عالم الجمع
Ulama'u Sha'arun Ajama'a Ash'arun Sha'irun Ajama'a Shu'ara'u Anshada Fulanan Ash'ara Dayiqun Malalun Laja'a Yalja'u Luju'an Ila Nada Yunadi Munadatan Wunida'an Arajula Aw bihi Takharraja Minna al-jami'ati Aw fi al-ikhtisasi متساوٍ المؤنث متساوية ماء حتى معدود برز يبرز برازة الرجل تخلف حصل الشيء أو العلم كون الشيء من بلغ يبلغ بلوغا كذا أشبع فلانا أبعد فلانا عن الشيء الإنسانية عظمه شحذ يشحذ شحذان السكين ونحوه أرحفه عود فلانا كذا عقد يعقد عقدا الصداقة مع فلان موهب الجمع مواهب 好，那么关于这第十课的生词呢，我们就全部学到这儿了。那么还是一样的，希望大家呢课下把这些生词尽量的记熟背熟，然后能够更加灵活的运用到具体的句子当中。好，那么这一节课呢我们就讲到这儿啊，感谢各位的收听，我们下一节课再见。 شكرا على إسماعكم